陈法医，您在鉴定结果中有提到，我当事人的父亲曹国华先生去世当天的症状无明显应用吗啡的用药指征，对吗？对。请问曹老先生的症状是什么呢？癌变导致的心律失常和呼吸困难。那吗啡的用药指征呢？吗啡的适应症主要是镇痛、心肌梗死、心源性哮喘、麻醉和手术前的给药。所以根据鉴定报告，我们可以判定，医院和主治医生在治疗我当事人父亲曹国华的过程中存在用药错误，对吗？但是我想强调的是，虽然最新版吗啡的使用说明书里没有吗啡用于治疗癌症晚期呼吸困难的阐述，但是这并不表示临床使用吗啡进行呼吸困难治疗就是完全错误的。至于吗啡用药的争议是否处于合理范畴之内，和病人死亡的因果关系到了哪种程度，应该听取更多医学专家的意见。10点鉴定结果只能作为审判参考之用，不能作为绝对的依据。不是你帮谁说话了你啊？原告安静，请遵守法庭秩序。审判长，我方有内容需要补充。请讲。在关于癌症晚期患者的姑息治疗临床指南中，已经明确提出，对于预期生存时间短的恶性肿瘤晚期临终患者出现呼吸困难，治疗的重点是提高患者舒适感，可使用吗啡等阿片类药物进行治疗。那么，请问这份姑息治疗指南是出自哪里呢？国际癌症诊疗权威机构美国国立癌症综合网络。在中国有达成共识吗？被告方如何回应？原被告双方有无补充？审判长，我能补充2点吗？请讲。审判长，各位，我在人民医院的肿瘤科工作了几年，见到了各式各样的病患和病例。对于大多数癌症患者和家庭而言，他们的期望都是治愈。但就今天的医疗手段，治愈是极个别的幸运，剩下的医院和医生能做的，都只是帮助患者减缓症状，实现带癌生存的长期目标。在抗癌战役的最后阶段，吗啡就是我们医生的最有力武器。今天我在这里，不仅仅是想和原告解开纠纷，更是希望能以我的经历，为医生争取更多的权利，在今后的治疗中，能够安全、合法、没有后顾之忧地使用吗啡，去帮助患者缓解痛苦，捍卫他们的生命尊严。我们每个人都是哭着来到这个世界上的，但愿最后能笑着离开。我说完了。这人你没白救我。
我也觉得。本庭认为，原告父亲曹国华的死系癌症晚期患者的正常生命进程，与吗啡的使用并无因果关系。医生是众人的报薪者，只要医生遵守职业道德，以患者利益为先，社会就应该给予理解和支持，不应该让他们冻毙于风雪之中，以致人人自危。综上所述，本庭驳回原告曹轩的诉讼请求。被告人民医院以及主管医生罗大淼，无需为曹国华的死承担责任。你还好吗？你来听庭审了？想来了解一下姑息治疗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是有家人为自己，将来总要用上嘛。你的发言很棒。其实发言不难，难的是之后。什么？走出法院，才是真正的生活。你别总是嘴上说，你到底能不能搞到钱？你着什么急呀？你放心，啊，我为了你，连我们家老头的遗体都不要了。这回我跟他们医院耗到底。你不相信就不让他们吐出钱来。电话，先接电话。别这么大晚上打电话。喂，谁呀？说话，儿子。你不要我了吧？爸爸一个人留在冷冻间里，好难过呀。怎么了？谁呀？哎，听着，儿子，我知道你的打算，赶紧把我安葬好，再去东南方找个送外卖的工作，每天给我上炷香，很快你就可以转运了。你能得到比赔偿金更多的钱，爸爸会在天上保佑你的。您好，您所拨打的号码是空号，请核对后再拨。让我再听一次，我要再听一次。儿子，别听了，保护我方工具人杨林。不是，他声音怎么能变成这样啊？我用修音软件修的呀，还可以变成包租婆呢。你可以呀，太有才了。哎，那你为啥让他上南方找工作去啊？怎么不去北方、西方、东方？我查了，他家住在市里的东南边，就近找工作比较能说服自己。
他要不信怎么办？我赌的不是他信不信，是看他心中有没有那么一点点的愧疚。不插管，不抢救，不设灵堂，不要墓，来自来，去自去。感谢医生，吾儿保重。比什么都不做多做一点点，